叔叔，叔叔，我想在你家吃点饭，可以不？吃点饭啊，还要得吧？赶紧弄点饭去，还有饭哪个的？肚子饿馋了。哎呀，现在肉那个，吃啥子呢？面就面嘛。叔叔，你们还在忙哈？啊豆儿，还有好多没打呀？他还要大概2天。要得，这个找人家吃的粑，那个粑，那个是灭粑嘛？那是不粑，吃的那个汤，多嘛。要得，叔叔。叔叔，你们贵姓呢？心肝，哦，叔叔姓甘。对。多去，哎，还有缘分呐。多去耍。哎，要得，叔叔。你们吃过饭了没有？没有。那该吃饭了。你吃饭？要得。还去吃。那个你妈够你吃，我们也够吃了。哎，吃多点肉。哎，那个拿它吃吧，我们那里还有粑呀嘛，要得，我们去吧。还有面了嘛。亮亮，吃不完，吃不完。我来小个。亮亮，你们好勤快哦哈。辛苦，那今年我怕了的，是那今年6个娃，2个老的。那个房子是哪个的？那个是我人在外头找钱呐，你是在新疆那个州开起饼去哦，那些挺能够哦。现在只要勤快哎，，现在你看哪个住不起都要去住我们。但是还是不要太累了，要多保重身体，累了要多去休息。哎呀，你是主要是颈头累。你们好大年纪啊？在81了，我70几了。亮亮身体好啊。亮亮，你贵姓呢？我姓刘，刘阿姨哈，我姓李。你们看起一家人好好啊。高跟生意的，到处去做钱的，我们那还少住点嘛。我这个房子住不起呀嘛，主要的房子花7个主人的，一年搞风吹嘛，一年做主题都拼2个大贵族啊。修那个房子是靠喂猪，一年一年能够慢慢起起来的哈。哦，你们是谁苦尽甘来啊？转了在那里来，他才能够飞上居住了。好能。哎呀，那就喂点老虎。孩子们都在找钱，不用那个做那么多。教育不足，你说那今年我怕了的。亮亮，你那个是啥子？柚子花生，柚子蒜，文字的海椒啊。煎的油。把这个当他给我做的一个鸡蛋。没喂猪，就养的兔子，看嘛。还有兔子啊？哎，兔子养起也是孩子他们回来吃吗？嗯，哟，颜色好乖哟。那里有小兔子。把那个包起了嘛。好，那还就是弄在那头的。哎，要得。个人的那不是还有皮干的。一下要吃呀，快去吃，等下他来端。哦，他那端了，我端，我端一样的。哎，嘿嘿，哎呦，一样的啊，是不是？好，走吧，自己吃。哎，好，要得。走，自己吃。啊，看嘛，美的嘎嘎。这样子很好了，亮亮。要去海酒的不去一起。好，我要哈。哎，要得。我不去海酒。我要吃点儿。要得要得。那我要哈。啊。不够只要我饭。不知道，今天我吃的好多哦。对。要不要这个是？你送点东西来。什么东西？这个是叔叔穿的件衣服，哎呀，给叔叔拿件衣服穿。哎呀呀，谢谢喽。哎，不用谢，要多少钱呐？不要钱。哎呀，还要是这个啊？哎，要。哎呀，哎呦，这么多啊！哎嘿，这个来都是送给你们的，阿姨。哎呀，是啊，有缘了嘛，阿姨哈。就希望看你们开心的样子了。哎，啊，这是我们阿姨笑容看起很善良啊。好，谢谢喽。啊，谢谢嘞不。用谢，不用谢，阿姨啊。哎，好的。好，谢谢啦，谢谢啦哈。不用谢，阿姨。谢谢啦，谢谢。一点心意哈。哎阿姨开心不？开心，开心，开心哈。哎，我们有缘分哈。哎哎，要得。哎，你来耍，你来好耍，啊。啊，都去。你来耍。要得，叔叔。哎。